合作伙伴暗中给我公司使绊子，令我陷入绝境，而作为枕边人的妻子却冷眼旁观。我重重跌在谷底，满心疲惫，资金链断裂，多年心血毁于一旦。妻子却在公司和合作伙伴亲密相拥。我求他帮我寻找转机，他满脸厌烦：“你说什么我没兴趣，你的那些破事真让人头疼。”而他们脚下踩着的是我最后的希望。到了最后，被践踏的希望已经无法挽回。我看着破败的事业，泣不成声，却看到合作伙伴更新了动态。今晚和人妻共享甜蜜时光，真刺激！我一眼就认出照片里那个穿着华丽礼服的妩媚背影是妻子的。当晚，我拨通了9位联系的号码。爸，我放弃创业的梦想了。我订了10天之后的机票，回家接手家族企业。大家好，开始今天的分享之前，希望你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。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内容。林月怒气冲冲地推开了家门，不满地吼道：“整个屋子就你垂头丧气的，大白天的还要我回来面对你这副倒霉样，不就是生意失败了？有那么惨吗？连这点挫折都扛不住，你还是不是个男人啊？李哥也不是故意让你陷入困境的。你至于为了这点事就和他决裂吗？”我悲愤交加，仰天大笑。他从进来到现在就没看过我一眼，连一句安慰的话都没有，反而因为心疼李辉被我疏远来指责我。他故意在合同上做手脚，害我从云端跌落谷底不说，还害得我一无所有。我的创业梦想再也无法实现了。他见我脸色铁青，这才心虚地走到我身前，象征性地看了一眼我憔悴不堪的面容，软下了语气：“老公，生意失败了就重新再来，等缓过劲来就能继续打拼了。你不是一直都想成为一个商业传奇吗？那就要快点振作起来。”我在心里冷笑，这是我真心相伴了7年的妻子，可这一刻她在我眼里竟是如此的陌生。我冷眼打量着她，林月穿着一套精致套装，踩着高跟鞋就来了，除了手里拿着的新款手机，她什么东西都没带。看来她只是过来看我一眼，就没打算在家陪伴。林月被我盯得有些不自在，反应了过来：“老公，你只是遇到了点小麻烦，完全能够自己解决。我明天还要参加聚会呢，晚上就不在这里陪你了。小麻烦，但凡他对我关心一点，在我事业崩塌的那一刻，就该发现我满心绝望。可他没有，他只顾着和李辉在缠绵，任由我痛苦挣扎。在我四处奔走，试图挽救公司时，换上性感睡衣和李辉享受偷情的刺激，我的心凉了下来，失望地问道：“所以呢？你只是过来看我一眼的，是想看我死没死吗？”林月沉下了脸，厉声道：“张宇，你这说的什么话？什么叫我想看你死没死？我们结婚7年了，你就是这样看我的？”我嘴角扯出一抹讥讽的嘲笑：“既然你看过了，那就回去吧。”林月没走，而是拿起手机对着我的脸：“你把合作朋友都得罪光的时候，刚好李哥的老婆也得到消息过来了。他来的时候，我正好在公司和李哥加班讨论下一个项目的方案。嫂子对我和李哥有些误会，你赶紧录一段澄清视频，和嫂子解释清楚。”他说这话的时候，脸上神情无比自然，就好像他真的和李辉是清清白白的那样。让我解释什么？林月有些难为情，但还是不得不说出了口。就是嫂子半夜过来时，我和李哥正在研究一个新创意。哎呀，反正你别管了，你就解释一下那是你商业合作用的资料就行了。他刚说完，
我忽地想起李辉的那条动态，提到了他要在深夜和人妻共度良宵。我一下就明白过来了，原来他们在偷情的时候，刚好被老板娘抓包了。他是怎么好意思说出口让我帮他澄清的？看到林月现在如此陌生的嘴脸，我也再也绷不住情绪，歇斯底里的怒吼了一声，一把挥开了他手里的手机。直到现在，我都不敢相信林月是真的出轨了。我们结婚7年了呀，我生怕他跟着我受一点委屈，把他宠上天。他之前是公司里的普通职员，我看他辛苦，还经常被同事排挤，就和李辉说让他做了我的助理。刚开始李辉是不同意的，我提出他的薪水从我工资里扣，他这才答应的。我不缺钱，我创业只是为了实现自己的价值，可父母为了逼我回家接手家族企业，这才断了我的资金支持。后来我为了娶林月而放弃了家族安排的婚约，为此又和父母闹僵了。我至今已与他们断联了3年。为了给林月更好的生活，我没日没夜的工作。回到家里之后，我又要做家务，真正把她当成女王一样供着。可如今她却背叛了我。她在我破产落魄的期间，和李辉在公司办公室偷情，现在就要我替她解释，凭什么？她凭什么可以这样对待我？我怒气直冲头顶，这一刻再也克制不住，当场揭穿了她。林月，你拿我当傻子吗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和李辉那点破事。林月愣住了，随即拎起手里的包包，重重砸在我头上。张宇，你长本事了呀，竟然敢拿手指着我，还敢这么大声和我说话。我白天在商场上遭受重创，本就身心俱疲，又晕又难受，他这么用力地砸我的头，我感觉整个人都要不行了。即使我强装镇定，可内心的伤痛还是如洪水般袭来。我痛得快要窒息，死死咬住牙关。明知道我们2个有事，你还把那个老女人喊过去，你存心想看我出丑是吧？你这个没用的废物，今天怎么没破产到死呢？李哥可是个富家子弟，他能看上你老婆，那是你的荣幸。李哥给你那么多合作机会，你以为是因为什么？因为你有几个烂到家的商业点子。你赶快给我录澄清视频。李哥要是在家里过得不如意，你也别想在家里过得舒坦了。我被砸得头晕目眩，心痛的就要撕裂，用一只好手紧紧抓住林月的胳膊，将她甩到一边。我从来没有像此刻一样愤怒过，声音几乎扯破了喉咙。林月，你就是一只被李辉玩腻的破鞋。你有老公，他也有老婆，你们2个做出这种不要脸的事来，你对得起我吗？你现在还要我为他澄清？我为他澄清什么？澄清你们在搞破鞋吗？林月摔倒在地上，不可置信地看着我。从前我对他从来没有说过一句重话，他没想到我其实也是有脾气的。他恼羞成怒，愤然用手指着我。张宇，你骂我可以，但你没资格骂李哥。他扬着手里的新款手机和身上的穿戴，要不是李哥，我能过上这么好的生活？指着你那点收入，也就刚够糊口的。我能在朋友面前挺直腰杆。当初认识你的时候，你穿的人模人样的，也舍得给我花钱，还以为你挺有钱的。闹了半天都是装样子啊！你把我骗到手结了婚，就是为了让我跟着你吃苦受累的吗？张宇，是你假装有钱人骗我在先，可我林月凭什么要跟着你过苦日子？我看在孩子的份上没和你提出离婚，你就该感恩戴德了。他起身站在我面前，高傲得意地俯视着我。但是你也要懂点事，以后我和李哥亲热的时候，你就躲远点，别耽误了我们的好事。我现在真是一眼都不愿意多看你，看见你这废物样子我就来气。
这时，林月的手机响了一声，他拿起看了一眼，嘴角不自觉扬起笑容，转头看向我时，又沉下目光。自己把澄清视频录了吧，然后发给我。李哥找我有急事，我先走了。说完，他摔门而去。我气得浑身发抖，内心的伤痛一阵阵地袭来。我起身想去追林月，和他理论清楚。可刚一起身，就重重摔在了地上。我将头埋进膝盖，发出阵阵痛苦的悲鸣。7年的婚姻，我对他掏心掏肺的付出，可他却深深背刺了我。他不止践踏了我的真心，还践踏了我的尊严。在他心里，我就是一个低贱卑微的废物，而那个李辉却是他的心头好。我冷笑出声。原来每次他打着为我研讨方案，在公司加班到深夜，其实都是和李辉在办公室里偷情。难怪他总是借口累不让我碰他，即使在我苦苦哀求之下，他答应了一次，可也只是敷衍了事。可他和李辉偷情时，却玩得那么放纵，那么不知廉耻。我一拳重重砸在地面上，狠狠咬着牙，嘴里泛起血腥味。我真想现在就冲到公司打死这对狗男女，然后再从楼顶跳下去。可是我不能，我还有一个可爱儿子，他才6岁，我不能让他这么小就成为孤儿。想到一手带大的儿子，我泪流满面。他那么乖巧懂事，我重新躺回了沙发。我要快点走出困境，然后带着儿子离开这里。在家待了7天，林月再也没有露过面，除了催我几次给他录澄清视频外，他再也没有一句关心我的话。我心中仅剩的一点期待也被抹掉了。我决定重新振作，开始寻找新的机会。再过2天，我就将带着儿子离开这个地方。我回到家时，林月不在。在家的这几天，是岳母过来帮忙照看儿子。他见到我回来，嫌弃地扫了我一眼，不就是生意失败了而已。在家待了7天，一个大男人可真够窝囊的。我没理会他。我和林月刚在一起时，他对我还是很满意的。后来为了和林月结婚，我和家里闹翻了，父母就断了我的经济来源。可我也一直在拼命努力，尽力给林月最好的生活，对岳母也是毕恭毕敬。不知什么时候起，他们就变了，对我越来越嫌弃。现在想想，应该就是从林月搭上李辉开始吧。他突然花钱大手大脚起来，我就是太相信他，太相信我们的感情了。其实我早就该注意到他出轨的，可现在说什么都晚了。岳母见我沉着脸，冷哼了一声，真是人比人得死，货比货得扔。我心头一滞，林月出轨的事他都知道。想起林月经常带着儿子回娘家住，原来岳母一直是在为他们偷情打掩护啊！可怜了我的儿子，竟然摊上了这样的妈妈和外婆。儿子听到我的声音，从卧室冲了出来，然后失望地说道：“原来是爸爸呀，我还以为妈妈终于回来了呢。外婆，我妈妈和李叔叔到底什么时候才能回来呀？我都着急收礼物了。”我扭头看了岳母一眼，她脸色不自然，心虚地别过了头。趁着我在家的这几天，林月一直和李辉厮混在一起，可我不想当着儿子的面说这些，孩子是无辜的。我抱起儿子，轻声问道：“宝贝，想要什么礼物啊？爸爸给你买。”儿子却嘟起小嘴：“我才不要你买呢，你穷兮兮的，能买得起什么好礼物？李叔叔给我带的可都是国外的限量版玩具。”我的心一凉，轻轻放下了儿子。他跑到岳母身边，继续追问林月什么时候才能回来。然后儿子又指着我，用着岳母一样嫌弃的语气：“外婆，你不是说李叔叔才是我的亲爸爸吗？那为什么这个爸爸还要回来呀？什么亲爸爸？”我不敢相信地看着儿子，他刚刚说了什么？
我一手带大的儿子竟然嫌弃我，还要认李辉做爸爸，他不是和我最亲了吗？这才和岳母待了几天，就要认贼作父了。什么叫李辉才是他的亲爸爸？我和李叔叔都抽血了。外婆说，亲子鉴定报告上说李叔叔就是我的亲爸爸。听到这里，我控制不住地笑出了声，然后笑着笑着眼泪就掉下来了。我的心脏猛然抽痛了一下，暗笑自己真是个彻头彻尾的大笨蛋。看着儿子和李辉越来越像的面庞，我一下就明白了，我竟然白白给别人养了6年的儿子。我默默回到卧室，把自己的东西都收拾好，装进了行李箱，头也不回地离开了这个家。我给律师发了信息，让他全权处理离婚案子。林月是过错方，我要让他什么都得不到。然后又把他出轨李辉的证据发给了李辉的老婆。在给爸妈打电话的那天，他们就恢复了对我的经济支持。我找了一家酒店住下，关掉了手机，踏踏实实地睡了一觉。第二天，我踏上了回家的路途。到家的瞬间，我知道我已经和过往彻底告别了。爸妈早早的就到车站来接我了。看到我的那一瞬，他们激动地落下了眼泪。看到他们鬓间的白发，我很后悔年轻时一意孤行，伤了爸妈的心。这次回到他们身边，我一定要好好补偿对爸妈的亏欠。爸妈将我接回了家，还安排了专门的保姆照顾我的生活。想起在外面的时候，又要打拼事业，又要照顾林月和儿子。可林月从来没有心疼过我。打开手机，有一堆的未接电话提示，都是林月打来的，语音信息也发了几十条。我把聊天框拉到了最上面。张宇，你为什么不接我电话？你还长本事了，用离家出走吓唬我，不就是小孩子乱说话？你这么大的人，还没点辨别力吗？说你不是孩子亲爸，你就当真了？你就那么喜欢戴绿帽子？你都在家待了这么久了，就赶紧回来照顾孩子。我妈已经回老家了，我还要加班，忙不过来。加班真是可笑，她竟然管偷情叫加班。后面的信息几乎都是骂我的，我懒得再听下去，直接翻到了最下面。最下面是一段拍摄的视频，儿子在视频里小心翼翼地向我道歉。爸爸，是浩浩说错话，惹你生气了。浩浩只有一个爸爸，就是你。爸爸，你快回来吧。妈妈她笨手笨脚的，不会照顾我，我还是习惯爸爸照顾我。林月也在视频软了语气，对我柔声说道：老公，你就别和我生气了。其实我心里是有你的，我爱的一直都是你。我和李哥就是玩玩的，你也知道，我的那些朋友都嫁得特别好，他们天天炫耀，我这才一时糊涂接受了李辉的礼物，哪知道他就此就缠上了我，我早就想和他断了。老公，我保证以后把心都用在咱们这个小家上，你快回来吧，这个家真的不能没有你。他还在视频里哭了起来，儿子见他哭了，也跟着哭了起来。以前只要有什么不合心意的，林月就会哭，他一哭我就会心软，就会妥协。可这回我的心里毫无波动，甚至觉得他哭起来的样子很恶心。我回复他，我已经正式提起婚姻诉讼，他以后有什么事情联系我的律师就可以。我把律师的联系方式发给了他，告诉他快点带着孩子搬出那个家，因为那个房子是我婚前财产买的，我已经全权交给中介公司代卖了。发完信息，我刚想拉黑他所有的联系方式，他的电话就进来了。我犹豫了一下，还是接通了。这些话我有必要亲口告知他一遍。刚接起，他愤怒的声音就传过来：张宇，你什么意思？你要和我离婚？你是疯了不成吗？我已经低三下四地向你道歉，求你回来，
你还有什么不满意的？我告诉你，这个婚我不同意离。别以为我不懂法律，就算做了离婚登记，可只要离婚冷静期一过，我就反悔，这个婚就离不成。我限你今晚之前必须给我滚回来，家里都乱成什么样子了，还等着你收拾呢。我和浩浩都吃了一天外卖了，都要吃吐了。你赶紧滚回来伺候我们娘俩，否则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我在电话这头笑出了声。林月，我已经在家了，我是不会再回去的。还有，我免费给你普及下法律常识。你婚内出轨并生下别人的孩子，你是过错方，我只要找个律师起诉离婚就可以了，你就等着开庭拿离婚判决书就行了。说完我就挂断电话，拉黑了他所有的联系方式。我很快就适应了家里的生活节奏。爸妈知道了我的事情，怕我胡思乱想，在我回来的第2天就把我带到了家族企业。我每天跟着各个部门的负责人熟悉业务，忙得几乎没有时间想别的事情。1个月之后，我接到了一个本地的电话，是李辉老婆打来的感谢电话。他感谢我为他提供了实质的证据，帮他打赢了离婚的官司。李辉已经净身出户了，我还是很佩服这个大姐的，看到老公出轨的证据还能如此冷静理智，没做也没闹，而是通过法律手段维护了自己的权益。而我的离婚官司就没有那么顺利了。林月不承认孩子是李辉的，他要求把孩子判给我。我知道他的心思，他知道我有多宠儿子，他想用儿子来继续拿捏我，而且这回李辉净身出户，已经给不了他想要的物质生活了。他又打听到我回家是要接手家族企业，更想要想法设法的回到我身边了。可是我之前宠爱儿子，那是因为他是我的亲骨肉，现在我已经知道他不是我的种了，我怎么可能再宠爱他？更何况他心里更喜欢那个能给他买昂贵玩具的李叔叔。其实我以前从来没有亏待过他们娘俩，我每月靠自己打拼的收入并不少，也有好几万，只是林月她不懂得知足而已。林月为自己和儿子花钱时从不心疼，可却舍不得多给我花一分。我的衣服鞋子都是穿旧了他才舍得给我买新的，而我不抽烟不喝酒，在外面也没有需要花钱的应酬，好吃好喝的也是可着他们娘俩，我能吃饱穿暖就行。我以前觉得自己是个男人，就该把好的都给老婆孩子，受点委屈算得了什么？可林月总是对我不满意，嫌我没有她朋友的老公能赚钱，她从来都不考虑我的难处和辛苦。饶是这样，她最后还是为了钱和一个有家的老男人偷情。我以前就是太爱他，也太傻了。好在现在醒悟也不算晚。安静的日子没过几天，就被林月再次打破了。他因为给我拉黑，一直都联系不上我，竟然报警说我失踪了。警察的电话打过来时，我很震惊。林月竟然丧心病狂到浪费警力找我。警察同志从中调解了一下，我也把事实都说清楚了，可林月还是以联系不上我为由，接二连三的报警。我和林月的离婚判决书一天没下，我们就还是夫妻。为了不浪费警力，我把他从黑名单里拉了出来。他的视频电话很快就打过来，我接起时吓了一跳，只是短短一段时间，他就憔悴了许多。看来这阶段他没少受李辉老婆的折磨，而李辉净身出户也给他不小的打击。最要命的就是李辉老婆要追回李辉在婚姻存续期间给林月花的钱，那可是一笔不小的数目。林月花钱大手大脚，从不存钱，她哪里有钱还回去？她看到我的第一眼，哇的一声就哭了。老公，你真的不要我了吗？
我知道错了，求你再给我一次改过的机会吧。我保证会和他断得干干净净，从今以后一心一意地陪在你身边。我可以带着浩浩去找你，只要能回到你身边就行。他哭得梨花带雨，好不可怜。换做以前，我早就心软了，可现在我却很厌烦他的惺惺作态。林月，这个婚我离定了，你还真有脸来找我求复合？中介的人都和我说了，李辉净身出户之后就搬去和你一起住了。你们一家在我的房子里住得还开心吗？我限你们3天之后就搬出我的房子，否则我就通过法律手段强制把你们赶出去。林月没再打过电话来，我以为话都说得那么清楚了，我和他之间完全没有复合的可能，他就会乖乖离婚。可律师再次联系我，说林月一口咬定儿子就是我亲生的，还要求我回家做一个司法亲子鉴定。这也是我能拿到离婚判决书的最简单、最快捷的方法。我主动联系了林月，他保证只要鉴定结果显示儿子不是我的，他二话不说就同意带着孩子净身出户。我在2天之后回了家。我回到那个房子时，李辉已经不在那里了。林月准备了一大桌子的饭菜，还备了一瓶红酒。老公，这是我亲手为你做的菜，以前都是你做饭给我吃，这回我们马上就要离婚了，我最后做给你吃一回。他眼圈泛红，委屈巴巴地望着我，想要伸手拽我的衣角，我躲开了，环顾一圈问道：浩浩呢？你不是说你今天没有时间，让我来接他去做亲子鉴定吗？林月脸色有些不自然。浩浩周末就让外婆接去乡下了，等吃完饭咱们一起去接他。他给我倒了一杯酒，我没接。他哀伤地说道：怎么，咱们夫妻一场，你还怕我给你下药啊？我没有别的意思，我就是想着结婚这么多年了，我还没给你做过一顿正经饭菜，我只是想弥补一下这个遗憾。其实我早就后悔了，你才是这个世界上对我最好的人，我真的很希望你能再给我一次机会，让我们重新来过。我保证以后在家里做一个贤妻良母，你要是怀疑浩浩的身份，我就再给你重新生一个孩子，好不好？他期待地凑近我闻到了熟悉的香水味，那是我们刚结婚那阵他经常用的香水，我很喜欢。可后来他突然就换了香水，我就再也没有闻到过这个香气。7年婚姻，我知道此刻他的意图，可我很明确地拒绝了。林月，我们不可能回到过去了，我这次回来只是想快点把婚离了，你也向我保证了会配合的。好。林月回答得干脆，倒是让我很意外。林月要我开车载她回乡下，我看一眼她的车，是李辉淘汰给公司用的那辆破车，看来他真是落魄了。我谨慎地拒绝了他的提议，让他自己开车回去接。他无奈地拿出手机，翻出一个 App 的界面给我看。我的驾照刚吊销了，我有些无语。但他的驾照确实是刚被吊销了，我只好接过车钥匙，往岳母家的方向驶去。2个多小时的路程，我和林月一路无言，他一直在低头看手机，不知道和谁在聊着什么。我猜是李辉吧，但对我来说已经不重要了。我们就要离婚了，他以后跟着谁过，那是他自己的事情了。车子开到岳母家的房前，我没有下车，让林月去把孩子接出来。林月敲了半天门，都没有人应。我在车里看到他给岳母打电话，他重复着一个地址，然后上车让我继续往前开。车上，林月突然没头没脑地问了我一个问题：张宇，我们7年的夫妻了，你为何要对我如此绝情？我警觉地看了他一眼，他脸上挂着一丝狠戾，一如那日我在商场跌倒时他看向我的眼神。我稳了稳心神，
才回道：“你也知道我们7年的夫妻，我那么爱你，对你那么好，你为什么要背叛我？甚至就连浩浩。”思及此处，我一度哽咽。虽然我已经放下了这段感情，可我对儿子的感情不是假的，那可是我放在心尖上宠了6年的儿子啊！我比任何一个人都希望他是我亲生的儿子，可事实往往不如人愿。林月嘴角扯出一抹冷笑，冷声道：“可我们走到如今这个地步，真的只是我一个人的责任吗？”他见我无言，继续说道：“你明明就是一个富家子弟，甚至比我那些朋友的老公都更有钱，可你却选择对我隐瞒。要不是因为钱，我能最后选择屈从于李辉的身下吗？他都那么大的岁数了，一身的铜锈味，你放着好好的富家生活不过，选择和我体验平民日子呢？一体验就是7年。现在你要和我离婚了，就回家享受荣华富贵去了。”我心里很无语。我和父母闹翻，就是因为他。我爸妈不是瞧不上普通女孩，只是他们说林月心机深，又不知道心疼人。他们怕我受伤害，才不同意我和他的婚事。可当时的我根本太年轻，根本就看不透这一切。一气之下说了让父母伤心的话来，后来也不是没有缓和的机会，可林月却以当初我爸妈看不上他为由，不让我和家里联系，所以我和爸妈的关系越来越恶化。现在我们都要离婚了，我也不想和他解释太多。林月深深看了我一眼，然后恶狠狠地说道：“张宇，这都是你自找的。”说完，他用力抢我的方向盘，车子瞬间向乡路边的一条河冲去。我大脑一片空白，还没等做出反应，车子就冲向了河里。在这之前的几秒钟，林月迅速拉开车门，跳进了河里。随着车门重重地关上，我的心也随着车子一起沉入了河底。原来他是做了这个打算，才要把我骗回家，又把我骗到乡下。我很快就被救上来了。林月刚被躲在隐蔽处的李辉拖上岸，就双双被警察带走了。他恨恨地看着我：“原来你什么都知道，还要配合我演戏。”我轻笑一声，指着和他一起被带走的李辉：“这都要感谢你的好姘头啊！你早就被人家卖了都不知道。”林月转头就和李辉互骂起来了。没等到警局，两个人就开始把责任往对方的身上推。我向随后赶来的朋友道了谢，然后坐着他的车带着浩浩回了市里。做完这个早就知道结果的亲子鉴定，我和过去就能真正的告别了。亲自鉴定结果出来了，浩浩不是我的儿子。虽然结果在我预料之中，但我还是有些失落。他已经被外婆接走了。走时，他拉着我的袖子问我：“爸爸，我能不能和你一起回家找有钱的爷爷奶奶？”听到这话，我心里的那点失落一下就散去了。虽然明知道这些话都是小孩子听大人说过的，可本性是难以改变的。如果他是一个知道感恩的小孩，就不会说出这种话。他和他的妈妈一样，只喜欢一味的索取。我摇摇头，拒绝了他的请求。至于真相，就由他的外婆告诉他吧。以后他和他的妈妈一样，与我没有半毛钱关系了。其实我在回家之前就知道了林月的计划，他非要我回家做亲子鉴定时，我就起了疑心，调取了家里的监控录像。在知道他出轨之后，我就在家里装了隐形摄像头。可后来我觉得夫妻一场，这样也挺没劲的，装完就从来没有看过监控。看完监控，我心里一凉。林月给我买了巨额保险，受益人都是他，难怪他一直拖着不肯离婚，就是在等着这份保险在我们的婚姻存续期间生效。他和李辉早就设计了这一出戏，让我去接浩浩的路上出意外，理由他都想好了，
就是我成了富家子弟，就抛弃了他。我们发生剧烈争吵，不小心坠河发生意外。他会水性，提前给自己想好了逃生的办法，而我只有死路一条。我知道计划之后，就联系了李辉。他不就是为了钱吗？可我接手家族企业之后，最不缺的就是钱。我给他普及了这么做的风险有多大。现在的保险理赔不是那么容易骗到手的，而且我还成功挑拨了他和林月之前的信任。李辉，我和林月7年的婚姻，我对他有多好，你又不是看不到。他为了你的那点小钱，连我都能背叛。面对巨额保金，你说他会不会也背叛了你？而且那次商业谈判，我知道是你动了手脚，让我陷入困境。当时的监控录像我也已经拿到手了，只是我腾出手来告发你。如果你这次和我合作，不但会从我手里拿到一大笔钱，我还会承诺不再追究你害我的事实。我很容易就说动了李辉。出事那天，在林月提出要我开着李辉的车去乡下时，我就已经偷偷联系了朋友，让他在后面跟着我。林月一路上都在和李辉联系，确定地点和计划，这些都将成为我指控他最有力的证据。是李辉报的警，这样他的嫌疑最后也就摘除了。林月怎么都没想到，他被李辉背刺了。当初他背刺我的时候，一定没有想到将来有一天也会被别人背刺。我应他的要求去警局看了他，他祈求我给他出一封谅解书，并不再追究他的责任。张宇，我知道错了，求你放过我一次吧。我还这么年轻，我不能坐牢啊！一旦坐牢，我的一辈子就都毁了呀。浩浩还那么小，我妈的年纪也大了，我要是坐牢了，谁管他们呢？张宇，求求你，就放过我一次吧，我保证以后一定不会再出现在你的面前。求你看在7年感情的份上，就饶恕我一次吧。可他骗保已经是铁定的事实。就算我不追究他，他也会受到法律的制裁。而且我为什么要放弃追究呢？林月他对我从来没有仁慈过，他想要我的命，而我只不过是通过法律手段让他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后来他又求了我几次，希望我能出谅解书。他见我不为所动，就利用我对浩浩的感情，企图利用浩浩说动我。可我的心早就凉透了。处理完家里的事宜，我安心的在家族企业工作。几个月之后，我已经能够熟练的管理公司事务了。家族事业在我的努力下蒸蒸日上，爸妈很开心，他们又开始操心起我的终身大事了。这回我选择听了他们的话，乖乖去相亲，见了一个门当户对的女人。女人也有过一段失败的感情经历，但我不在乎，因为我也有过同样的遭遇。经过这段婚姻的洗礼，我对人性又有了新的认识，也有了辨别好坏的能力。在爸妈的催促下，我们很快订了婚。这场联姻之下，两家企业也都获得了更大的发展。1年之后，我有了属于自己的孩子。现在我有成功的事业，有妻子孩子，还能守在父母身边，我已经很知足了。生活总是要继续，也会越来越好。以上就是今天分享的故事，大家有什么想说的、想吐槽的，欢迎在下方评论交流。也更希望能给人间烟火点个订阅，我将会分享更多优质的故事内容。